玛丽官宣怀孕后，沈腾、乔杉、宋小宝等好友祝福，感觉很像演小品。除了许文赫，沈腾应该是玛丽最亲近的男人了。沈腾很快就在微博上评论，其实早在今年八月，小腹微凸的玛丽就被拍到和沈腾妻子聚餐了。沈腾肯定早就知道玛丽怀孕了。玛丽的好朋友当中有很多都是喜剧演员，看他们的祝福就像看小品似的。宋小宝是东北笑星，和开心麻花的喜剧风格不一样。宋小宝说，恭喜恭喜，祝妹妹越来越幸福。宋小宝难得正经了一次，但是再正经的话从宋小宝嘴里说出来我都想笑。乔杉也是东北人，因为出演爱笑会议室屌丝男士而成名，他的喜剧风格自成一派。乔杉竟然叫出了玛丽的英文名字 Mary， 可以脑补一下乔杉的蹩脚的英文发音。佟大为和林志玲则是中规中矩的祝福，佟大为让玛丽遇到育儿问题时可以找妻子关悦请教，